80老人讲过去，44%。1948年，善食年代。作者萧冰枝。常常想起囡仔时，怀念古早的代志，甲现此时无共味。有心色，嘛有哀悲。时势变迁真厉害，一个朝代一世界。我的一生换3摆。日本、中华本土在。日本好歹无经验，中华教育真三八。野生思考较实在，咱的文化咱安排。要讲细汉的记忆，互恁少年通在记。真实记忆照实讲，才袂误解咱祖公。西元1945年，日本战败，人转去，中国军队来占位，互咱艰苦过日子。通货膨胀真恐怖，一日3次有够凶。银票报到毋值钱，真正当着歹时机。后来4万换1箍，一生劣迹面翻乌。侥幸叫天，天袂应。田庄生活真歹度。一日做狗强要死，5工趁无1斗米，日日所费为倒来？茶、米、油、盐对咧起，3顿番薯饭，掺少少白米，饭配兼独独。种笋含菜脯，青菜田里种，精生家己饲。鱼肉罕得买，因为无金钱。煮食兄草因，烟筒烫厝顶。若有看火熏，囡仔等食饭，食饭坐一条。囡仔芳外口，当着年仔节，才有食青草。大事得讲厝，热人有影凉。壁芳真人风，寒人四阵。得讲做枕头，草笑厝面床。每时梦真高，阁无梦仔昏。房间得面床，过一叶贴项，内面放热桶，放热臭咸咸。翁某困房间，总抱囡仔人。伤热踢棉被，伤寒莫做伙。穿有两丝，
穿到久久久，内裤做外裤，同款去读书。大人水苦过，做事免惊谈。寒天足清冷，嘛是无碍着。粗布花仔衫，查某上时行，罕得点胭脂，无闲通装塔。鞋仔爱紧爱，旧衫做尿珠，囡仔开骹裤，涂骹四界温，行路两支骹，无鞋穿木屐，出门用步链，铁马少人骑，新娘顾桥光，八音做头前，牛车要载货，嘛要载人客，担担做生理，也是脚踏车，远路去读册，才着坐火车，巴士罕得坐，毋捌坐飞机，生活伫庄骹，世事捌无济。向时卫生歹，囡仔涂骹白，双手乌白做，臭头兼烂落，放尿凊彩酸，放屎用屎杯，屎壳臭干干，屎虫尿尿sau雨神特别济，目屎教人客，天棚鸟鼠嗅，灶骹加纸扫，定尾粪扫堆，鸭屎加高丽，垃圾二纸叶，放火熬做肥，教育渐普遍，无教咱的话，华语无标准，毋知讲啥货，教迄中国史，甲咱无关系，毋捌大骹教，地理真硬斗，教室无够用，兵仔占了了，只好举椅头，读册踮外口，逐日唱国歌，立正各站好。若是讲台语，挂狗牌罚钱，庄内有客馆，年节下排场，冬尾做大戏，看戏上欢喜，三五人斗阵，唱歌搁拉曲，一支较雅弦，会当唱规暝。娶亲有八音，闹热大鼓阵，庄重家己做，互助兼娱乐，网络来卖药，囡仔上欢喜，魔术甲特技，看甲笑嘻嘻，
囡仔耍足济，甘露放风吹，控窑浮番薯，寒水灌渡沟，德广讲野球，田花路走标，抢骹鸡，跳裤，跳绳海千秋，珠仔含肉尾，树冷加冬子，纸棒花灵机，会当耍游戏，测定念田婴，田里钓水鸡，大溪拍碰球，出头有够济。要讲一时讲袂了，咱等暂时讲到这。若要了解搁较济，请你着来读我册。4本俗语兼算甜，2本汉罗台语文，平地生势甲亲人，阿爸的六角分吹。若无纸本无要紧，网络俗语兼算甜，垃圾甲小平地会当找到伊作品。台语人写台语文，家己母语家己糖，原民客台烧敬我，台湾早日出头天。